钟，我是九点的，我以为是9:15的。兄弟们跳舞了，身兼那个身残志坚的
这是那一颗香水搭配夜的美，让我成功陷入心动的氛围，长长的腿一尺八的腰。这是那一颗香水搭配夜的美，让我成功陷入心动的氛围，长长的腿一尺八的腰围，此刻的我只想亲吻你的嘴。拿来吧你，嗯啊，嘿嘿嘿，你是我的宝贝，想你的滋味隐隐作祟，宝贝宝贝，我们干一杯，这是你灯光到位 MC 准备，这是一群小姐姐把我包围，一人喝一杯那还能不醉，还有一句口号叫嘿嘿咿呀嘿，我好像是有点醉了，还是单身狗都碎了，走到哪里都是成双结对的，我左边是宝贝，右边是哪一位，问我要不要再来一瓶黑桃 A。拿来吧你，嗯啊，嘿哎哎，你是我的宝贝，想你的滋味隐隐作祟，宝贝宝贝，我们干一杯，这是你最爱的黑桃 A。 嘿哎哎，你是我的宝贝，想你的滋味隐隐作祟，宝贝宝贝，我们干一杯，这是你最爱的黑。再来一杯吧。我还没结束吗？我都要死了，这个时间怎么这么长啊？我人都快没了。几点结束啊？怎么还有三分钟啊？哎，我今天好憔悴啊，我都不想露脸儿。还有三分钟是吧？来，我们再滑一下，再滑三分钟，真服了。
怎么了？这是我是因为被迫参加了这个什么跳舞的东西。我本来今天准备休息的，因为昨天不是公益了嘛，然后加分，然后让我参加这个活动，那没有办法，就只能参加这个活动了。然后，对，嗯，就上来划个水。今天没有力气直播的。好，结束了吧。谢我陈先生翩翩画卷。我去戴个口罩，我受不了了，我今天太憔悴了。哎，错，我脸都没洗。谢谢我曾经的翩翩画卷。口罩这么大，因为我脸小呀。先抽了，好，等我一下，我进一下直播间。欢迎你不累。我今天太憔悴了，我就不是很想露脸。我都要死了，真的。你这个脸是真想掩盖，嘿嘿嘿。其实我这个买的是大码的口罩，就是现在很流行那种大口罩嘛，戴着显脸小，就是比正常的口罩大一码，所以就显得我脸小。小心机，对啊，就是小心机呀、啊。这个偏偏纸卷。我操，怎么又是热度啊，我真服了。我为什么只能开一个呀？为什么疯狂技能啊？不至于吧，真的，你们今天真的不要看我好吗？我今天巨丑，我特别憔悴。不送这个，你送这个呀，你送这个嘛，我想开双倍。我眼睛呢？拿个眼镜。
化妆技术有那么差吗？我们还没有过个亲啊，我想过个生啊，陈先生啊，慢慢下了。真的好难受啊！你几点下？我想待会就下。要了老命钻粉儿 ，Thank you， 我好丑啊！谢谢我今天敲的火鸡啊！这就是幸福吗？这就是被疼爱的感觉吗？谢谢我曾经的辉耀之光 ，Thank you。好，我去吃宵夜了，去吧。我跟大家聊会，我也要下了。谢谢陈先生。咱就是说，我们也是来例假，有人疼的。他把回忆留给你，连同忧伤强加给你，对你说来不公平。他的谎言句句说的那么动听。他不止一次骗了你，不值得你再为他伤心。是的，我待会马上就下了。不懂你的心，假装冷静，不懂爱情。我最近用了好几个，那不是冲的。除了对不起，就只剩
叹息，他不懂你的心为何哭泣。你刚才好累不？他不懂你的心。会不会惭愧？确实，我觉得他应该挺惭愧的。他妈的，怎么让他来跳舞啊？真的是。他不懂你的心为何哭泣，窒息到快要不能呼吸。他不懂你的心。太臭了，改个标题。好，还有人吗？没有人，我下播啦。